首先非常感谢大家这2天对这一幕的喜爱，相信给不少人带来了温暖和治愈。然而评论区开始出现不同的猜测，一开始我也只是笑笑，直到有人开始以笃定的口吻说，今天就给大家看看原视频，说是踩到的，放大慢动作看看。踩到了吗？说抱住是捕猎然后攻击的。蹬腿了吗？撕咬了吗？摇尾巴了吗？小猫有想逃吗？2条从小就喜欢抱着我的手，它也很温柔善良。之前帮朋友照顾小奶猫，只要小猫一叫，它就急得不得了，它就会进去照顾小奶猫，完全不介意是谁家的孩子，非常的有母爱。